你好呀，咱们今天来聊一个特别厉害的人物。一提到中国历史上的智慧这个词，你脑子里第一个跳出来的名字，十有八九就是他，诸葛亮。今天呢，咱们就一起拨开那些神话传说的迷雾，看看这位传奇人物的谋略到底有多么的令人惊叹。我们先来看一句据说出自他口的话：善战者不战。哎，你听听，一个最会打仗的军事家，居然说最高境界是避免战争，这听起来是不是有点矛盾，甚至有点奇怪？但你别说，这恰恰就是理解诸葛亮智慧的钥匙。好，问题来了，那么要是仗非打不可，而且对手强得离谱，几乎没胜算的时候，那该怎么办呢？这才是真正考验本事的地方。所以今天我们不聊那些什么呼风唤雨的神话，我们就来看看作为一个顶级的战略家，诸葛亮的天才究竟体现在了哪些实实在在的地方。首先，他的天才体现在一种超乎常人的远见上。你想想看，在刘备还是个没地盘、没军队、到处投靠别人的时候，诸葛亮这个年轻人就已经给他画出了一张未来几十年建立一个王国的宏伟蓝图。这份蓝图就是大名鼎鼎的隆中对，它可不是一个简单的作战计划，它更像是一份创业计划书，一份地缘政治的顶层设计。它的目标就是帮当时一穷二百的刘备，在这乱世之中硬生生开创出一片自己的天地。这个计划，你看，思路特别清晰，一步扣一步。第一步，先拿下荆州和益州。这两个地方地理位置太重要了，易守难攻，能当一个稳固的大后方。第二步，跟南边的孙权联手，这样就能南北夹击最强的曹操，自己也不会两面受敌。第三步嘛，就是关起门来好好发展经济，积蓄力量，等着最好的时机。最后，一旦北方有机会，就兵分两路，一起北上，直捣黄龙。就是靠着这么一张清晰的路线图，刘备才从一个颠沛流离的打工仔，变成了后来的蜀汉皇帝。当然了，计划说的再好，也得经得起现实的毒打。而这第一次期末大考，就是那场几乎不可能赢的赤壁之战。说实话，光看纸面实力，这根本就是一场屠杀。咱们来看看这个对比啊，简直是天壤之别。曹操那边号称80万大军，而孙权和刘备这边呢，加起来也就5万人，16:1啊。但诸葛亮看到的是数字背后的东西。他看到曹军虽然人多，但都是北方人，不习惯坐船打水仗。还看到曹操本人因为一路顺风顺水，已经开始骄傲轻敌了。反观自己这边呢，虽然人少，但都是玩水的好手，而且这个联盟内部其实矛盾重重，非常脆弱，所以突破口就在这儿。所以啊，这场仗的打法关键就不在于硬碰硬。诸葛亮在这场战役里，他首先扮演的角色其实这个外交官，他凭着一张嘴说服了摇摆不定的孙权，把这个快散伙的联盟给牢牢地粘在了一起。接着他又玩起了先礼战，一步步地引诱曹操，让他把所有的战船都用铁链锁起来，这就为最后那一把火创造了完美的条件。你看，这才是真正的四两拨千斤。好，如果说赤壁之战展现的是他宏观上的战略布局能力，那接下来这个故事空城计就完全是另一个画风了。这一下我们被带入了一个更加个人也更加惊心动魄的时刻。这时候他手里可没什么军队，面对的是必死的绝境，他唯一的武器就是他自己的大脑和胆量。你来想象一下这个画面啊，15万敌军黑压压的一片，正朝着你所在的这座小城气势汹汹地压过来。那你城里有多少兵力呢？一个士兵也没有，只有100来个瑟瑟发抖的文官，这感觉简直就是世界末日到了。这时候你是选择开城投降，还是带着大家做一场毫无意义的抵抗？换作是你身处这种绝境，你会怎么办？这感觉好像根本就无解，对吧？结果诸葛亮的操作简直是心理学教科书级别的。第一步，他下令把所有城门都给我打开。第二步，把所有能藏起来的旗帜呀、武器呀，全都藏起来，搞得跟个不设防的城市一样。第三步，让几个老百姓若无其事的在城门口扫地。
最后一步也是最绝的，他自己一个人搬了个琴，就坐在城楼上，悠然自得地弹了起来。他赌的是什么？他赌的就是对手司马懿生性多疑，也赌自己平时给人的印象就是从不冒险。司马懿一看这架势，果然就上当了，心想这里面肯定有诈，是大陷阱。结果大军掉头就撤了。你看，这就是把自己的名声和信誉都当成了武器来用，这境界真是太高了。无论是宏大的战略，还是这种个人的胆识，这些故事一起就铸就了诸葛亮的传奇。但这里有个很有意思的问题，我们都知道诸葛亮鞠躬尽瘁，最后也没能帮蜀汉统一中国。那为什么快2000年过去了，他的这些思想和策略，我们今天还在聊，甚至还把他奉为智慧的化身呢？我觉得就是因为他的这些战略准则，其实早就超越了军事本身，永远要有一个长远的规划。这不就是我们今天做企业、做个人发展都需要的愿景吗？了解对手的心理，并加以利用，这在商业谈判里简直是必备技能。他的智慧其实在告诉我们，真正的力量很多时候并不在于正面的硬碰硬，而在于你事前的周全准备，你对人性的深刻洞察，还有那种敢于打破常规、改变游戏规则的勇气。那么这就给我们留下了一个特别值得思考的终极问题：一个再完美的策略，一套再无懈可击的计划，它真的能战胜那滚滚向前的历史洪流和所谓的命运吗？一个人的天才，他的极限又到底在哪里呢？